周占伟和张振业夫妇是坡里大集的老商户了，平日里夫妻俩外出打工，每当进了腊月门，是对联与福字的销售旺季，他俩就会串集卖对联与福字，而人流兴旺的坡里大集就是他们的主阵地。别看这一个月有点短，收入却相当可观，净收入能达到20000元。我们来这个大集上卖对联，老客户比较多，今年尤其这个对联吧，发生了很大的变化，都出来了这一种新款的。以前是那些窗帘横，现在呢都出来这种夹绒的，这种贴着吧比较喜庆，红红火火的也新鲜。年前逛逛这里，如今成为了很多市民游客的选择。很多人都是一大早就开车或坐地铁来赶集，除了买年货，还看中了大集上的特色小吃。先把五花肉炒了，煸好了之后，完了之后再炒海鲜，炒海鲜完之后再放那个放饼，最后放饼放菜。咱们这个大集平常一天能接待多少人？你来这儿大概？几百人吧。每天得忙多久？早上6点吧，6点就开始上人了，到晚上之后6点多。在大集上，海鲜烩饼都是来料加工，市民从海鲜区购买海鲜，趁着新鲜劲儿拿到摊上，当即就能享受可口美味。如今海鲜烩饼已经成为了网红美食，还吸引了很多外地游客前来打卡。山东日照来的，就感觉这边那个就是过年的氛围更浓一些，然后感觉更热闹一些。在这里不仅有热闹，有年货，更有文化。坡里红席、坡里草编、坡里烧肉等非遗，一个都不能缺席。其中已有2000多年历史的坡里红席，因其编织细腻、色彩艳丽、舒适度高，畅销至今，并于2009年被列为山东省级非物质文化遗产。坡里红席从取材到编织，全凭手艺人的手感经验，纯手工制作，费时费力。搞到搞了一点以后吧，把那个盘上小板，得是水泡过来，再夸了上去，再编起来，再一个屁得半月，这是1米7、2米8的屁得半月。他说能是俺家是非太费事了。据了解，300多年前青岛坡里大集就在此兴盛，历经岁月洗礼，现在的大集占地160多亩，常住商户3000多家。而进入腊月以来，大集商户超过4000家，日客流量实现翻番，突破20000人次，